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 Sarah。嗨，今天呢，我要来跟大家分享我们四五六月的爱用品。然后老实说，我觉得现在的爱用品可能没有到以前这么多，就是尤其是唇膏的部分啦。然后因为要戴口罩，还是会降低一点点大家化妆的欲望。但是我化妆的欲望应该还是比很多人还要多很多，所以我还是有很多产品要来分享，尤其是底妆的部分。那在进入我们影片之前，我们今天影片也有一个 sponsor， 今天的 sponsor 是一个来自西班牙的有机保养品牌，它叫做 Madame Moi。那今天我这边有三个产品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首先很重要的保养步骤，也就是我们的卸妆的部分。那我们这边有他们的精粹精华洁颜油，适用于所有的肌肤，包括敏感肌肤，像我本人也是可以使用的。他们产品呢都主打富含千年的橄榄油，还有很多天然成分。这个洁颜油呢，在卸妆的同时也有保养肌肤的效果。卸完妆可以感受到肌肤舒缓，不会有紧绷的感觉，然后也可以看得到肌肤刚卸完妆的那个非常漂亮的光泽，而且卸妆力的部分也是非常不错。再来呢是千年霜系列，是分别针对各种不同的肌肤，像是干肌啊、中干肌啊、混合肌，对不同的肤质提出不同的保养对策。当然是可以看情境跟整个皮肤的状况来去决定说你要拿来当日霜或者是晚霜使用。那我刚刚有说到的这个千年橄榄油有一个特别之处，是他们在每年的九月底会固定去采集新鲜的橄榄，所以酸度会降很多，不会因为是油类造成脸部爆痘的困扰。再来是我平日白天都会使用的纯粹焕颜活氧霜，上面写 Detox Oxygen Cream。 这个呢比较常白天使用，是因为它的质地比较轻一点，就是上到脸上就是非常的好推开，非常简单的让肌肤可以去吸收，质地比较轻，也适合混合肌去使用。里面一样有富含刚刚说的千年橄榄油，还有维他命 E 跟角鲨烯，可以让肌肤水润透亮。还有一个是我个人自己非常喜欢这个品牌的一个原因，包装超级无敌可爱，你没有看到吗？它的盖子是木头欸，他们说是使用橄榄木制作的，所以跟他们的主题也有搭上。再来就是我每天睡前都会使用的这个纯粹完美精华霜，我赶快讲完，等一下把它放回冰箱里面。我都是把它放到冰箱里面，因为最近夏天很热，所以我擦保养品的时候希望我的保养品冰冰凉凉的。那这一罐呢，跟刚刚那一罐的质地就是它就是比较厚一点，所以我自己都是把它拿来当晚霜使用。那除了晚霜之外呢，还可以涂厚一点，把它拿来当晚安面膜使用。我每天睡前使用，隔天早上肌肤都会觉得很舒服，然后就很滋润，然后有自然一点的小小的鼻翼旁边的出油，然后但是整个脸就是很舒适很保水。尤其是现在夏天，每天晚上呢都会开着冷气睡觉，很多人应该都有这个问题，就是家里的冷气啊不一定会冷，然后开除湿就会特别的凉，所以我个人是觉得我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皮肤都是一直在被吸水的状态，因此睡前的保养一定要好好的做。而且我个人对于狗狗猫猫是会过敏，然后我们家有养狗，所以我其实不时的都是皮肤会非常不稳定的状态，即使我有在吃药控制我的过敏，皮肤不时的还是会很红很痒很不舒服。但即使在我过敏的时候擦这个，我的皮肤还是不会有任何的就是那种刺痛感。所以我觉得他们家的保养品啊，就是这个品牌我自己是很喜欢，说他们整体的这个视觉的包装的设计，然后到他们的产品就是这些天然的成分，使用起来我真的觉得是一个蛮值得去看看的一个保养品牌，大家都可以透过下面的连结去了解更多。那我们就回到我们今天爱用品的部分吧。像我说的，我们今天是要分享我们四五六月的爱用品，有三个月嘛，其实东西挺多的，所以我没有办法真的全脸上爱用品，因为会有很多重复的东西。所以你们看到我妆化好，应该就知道我们就是要来直接把它全部讲过一遍，然后跟做一些试色，然后跟一些上妆的画面。那首先呢，我们来讲一下妆前乳，然后妆前乳的部分呢是 Addiction 他们家的润色妆前乳，我的色号是003号，他们另外两个是有颜色，我记得是有紫色还是什么，但是我拿到就是肤色的，还是我自己个人要求的，因为我其实没有特别需要就是矫正的颜色，反正我的皮肤有点偏粉色调，所以我会比较想要用就是肤色或者是黄色一点点的妆前乳吗？这叫做他们的 Skin Protector Color Control， 不是很清楚那是什么意思，但是呢，我自己只是一用就发现非常无敌的滋润，然后光只是把它上到脸上，
就可以看到一个非常漂亮的光泽，就只上它就有一点点整体肤色调亮一点，然后又充满了光泽的那种感觉，我自己这个部分很喜欢，所以我很常只有上它，然后再点一些遮瑕膏在脸上，然后上完我就直接出门了。它本身还是有 SPF40 然后 PA 三个加，也是有防晒系数的，这一点也很重要。但我不太确定油肌的人会不会喜欢，我不知道，因为我上完以后它保持滋润保持蛮久的，所以我个人是蛮推荐给就是比较干肌然后混合肌的人来使用这一罐。总之这一罐就是我最近一直疯狂重复使用，我们今天妆前乳也只有它而已，因为最近都只用它跟其他一些我之前就讲过的妆前乳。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底妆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呢其实我很常又一直回去使用 Make Up Forever 那罐很好用粉底，然后跟 Integrate 的那个 BB 霜，然后跟很多之前讲过或者是我一直在测试新的专柜粉底液，所以就是没有大概就是四五六月可以直接讲说我非常非常喜欢的粉底液。那也加上因为我前一阵子还是有 po 一支叫做专柜爱用品的部分，里面就有讲了我非常喜欢 YSL 的那个水粉饼，所以那支影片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也可以去看看。那粉底液的部分呢我今天其实是没有的。那我们这边有这个底妆，这个是歌剧魅影他们的，是他们的粉霜，就看起来很像遮瑕膏。那歌剧魅影呢这个品牌我很久以前就听说过了，然后它的价钱我很久以前看到的时候就是有吓到，但其实现在看就是大概专柜的价钱，然后重点是他们的东西超好用，吓死我！他们的这个反正就是一个粉膏底膏，他们是可以拿来当底妆，然后也可以拿来当遮瑕使用。他们遮瑕度超级无敌霹雳好。我第一次听到的话，是因为我表妹有在读就是跟彩妆相关的科系，她有讲过这个品牌。然后再来就是我之前有在看 James Charles， 然后 James Charles 在画他们的那个 Drag Queen 的变装皇后的妆容的时候，那一阵子他特别喜欢用他们家的另外一个棒状的粉膏，但是台湾并没有卖，但是这个就已经超厉害的，真的是真的涂上去，从影片里面看得出来，真的什么鬼东西都可以直接就是遮住，像我这边会有一个有颜色的血丝，全部遮光光，超级无敌厉害，所以这个部分我真的很推荐。然后他们还有这个，好像是很适合白肌的颜色，它的颜色叫做 Pink Highlight， 它就是有比较粉色啊，然后这个比较亮黄色的颜色比较浅，可以拿来做不同的打亮。那你如果肤色比较浅的话，也可以拿来当遮瑕，然后或者是像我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把它们颜色混着使用，然后它们沾一点点遮瑕力就超高。然后你可以看一下这么大罐，反正我还蛮确定用到它过期我应该都会用不完，因为这感觉比较像是彩妆师在使用的，有用在客户身上就用比较快这样子。再来呢就是我们遮瑕膏的部分，我不太确定我之前有没有讲过，我真的不太确定，因为我爱它爱了好一阵子，但是我就一直印象中我没有看到我有讲过，就至少今年的爱用品影片里面我并没有看到我在讲这个。这是 Dior 的遮瑕膏，就我很久之前就有开始在使用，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是 1.5 毫升， 1.5 毫升有够深，所以我应该要再去买一个浅色。但是这个遮瑕膏真的超好用，他跟你讲几个非常厉害的点，我不知道好像是他们家底妆都是这一般厉害。他呢是可以在你底下是有底妆的状态下，那当然是如果有点就是不是那种刚定完就是满满的脸都是粉，就你可能上妆完像我现在这样子的妆也定好妆了，然后出去带妆了可能几小时过后开始哪个地方有点掉妆，你是可以直接用这个去补上去。他不知道为什么我目前试过的其他底妆都可以跟他融合的非常非常的漂亮，就是我非常喜欢的一点，因为我很常就是要补妆，因为我是比较偏干肌，很常妆裂开以后想要补妆都只会裂得更严重，不管是基本上所有的遮瑕膏或者是粉底都是会裂开裂得很恐怖，但这个的话就是可以直接补上去，然后遮瑕度也非常的好。那再来呢我们有一个也是最近新出的遮瑕膏，算最近嘛，好吧，其实也是几个月了， sorry， 这是 Kirsch Blending 他们家的遮瑕膏。我一开始其实对他们家的这个遮瑕膏没有什么太大的期望，因为他们是一个服饰品牌出的一个产品，所以我就是要了光光品之后一使用就发现天哪，等等，遮瑕度非常的好，非常的服帖，然后带妆出去之后发现超持久，妆感也非常的漂亮。然后前一阵子有跟朋友出去吃饭，然后有其中一个朋友他的妆就是特别的漂亮，我就问他说请说一下您的底妆是什么，他就说是这一支 Kirsch Blending 最新的遮瑕，我就觉得哦
跟我一样，我也觉得它妆感很漂亮，只是我不太确定它可以出去带妆会是这么的持久，所以我就你知道又买了这支。那这支呢又有一个特别之处，有没有发现它们两个颜色啊？就是一个是真的是超级无敌粉，这支呢是粉到我觉得也是有一点点太粉。虽然你可以看得出来我的肤色就是比较偏 pink 一点，有没有？所以我的脸上很常用某些颜色太黄的遮瑕膏呢，我的脸下就会看起来比较暗，比较黄，有点脏脏的感觉。所以我最近在上很多遮瑕的话，都会偷偷加一点这个，让他们看起来比较粉，然后再明亮一点点。然后我想要跟大家讲一下，他们有很神奇的是，他们是双头，然后你看它的双头就是打开是这种一般的刷头，你看可以看出来它就是遮瑕度也不错。然后呢，你把它盖起来之后呢，抓着上面一点，就不要抓绿色这边。它是一个小的刷头，就是可以去画细节，有没有？这样子细细的画，这个设计我觉得是超天才，加上里面的产品又超级无敌好用，所以我就觉得 OK， 棒棒棒，就是加分加到一个不行。那你们如果有不知道的话 ，Kush Blending 就是那么刚好，我就是这么幸运的有他们家的折扣嘛。虽然他这个折扣嘛就是在打95折，但是你知道有打总比没打好。那再来呢，我们最后一个要讲遮瑕膏没有错，对，我遮瑕膏很多，就是你知道现在疫情遮瑕膏就是很重要，所以我最近就是有很多很喜欢遮瑕膏，有时候真的会不上底妆上个遮瑕膏，然后旁边就是粉饼涂一涂就出门。那这个呢是 JCAT， 我知道这个之前使用过，然后已经被汤推过一番，然后我当初也有使用，然后我就觉得不难用 ，you know， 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爱到一个不行。然后我自己是觉得有时候遮瑕度非常的好，但是有时候偏有一点干，不会马上裂开那种，但是我觉得妆感就是稍微有一点看起来粉感比较重的那种感觉，所以我就有一阵子就没有使用它。然后就是你知道，我就很爱产品摸来摸去，然后再去摸一些旧的，就只是手痒，就想说，哎、欸，很久没有拿这个来用，去用一下。然后我就想说，哎、欸，我记得你好像有点干，但是我们 let's try， 我只是想要再用一次试试看。然后结果我一上就发现怎么那么服帖，然后就是这个遮瑕度，然后就瞬间它就是变得跟 Tarte Shape Tape 一样。然后 Tarte Shape Tape 对我来讲是遮瑕界里面我觉得最好用前三名，目前还真的还是在前三名上面。那这个呢一用我就发现怎么好像跟它差不多好用，那我的次数没有用到我觉得它可以直接挤上前五名，你知道吗？就是它现在还是在观察中，但是我最近用它真是用的觉得非常的开心，所以我只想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真的很好用。但是也是也要跟大家说一下，如果你皮肤是比较偏干的人，你还是思考一下。因为其实我有一阵子没有用，就是可能我当初买的时候是大概在冬天，就是天气比较冷的时候，但现在夏天的时候用它，我就觉得妆感非常的漂亮。但是我现在是混合干肌的状态，所以如果你个人是超级无敌干肌的话，我还是会建议你买别的，先不要碰这个。那如果你是一个爱高遮瑕度，然后你皮肤也是比较有一点出油的话，或者是中性肌不会太干，有一堆死皮的人的话，这支你应该是会非常非常的喜欢。好，再来呢就是进入我们定妆的部分。那定妆我们两个粉饼，然后一个蜜粉。那我们就先来讲粉饼的部分好了，因为还有两个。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呢也是歌剧魅影，就是之前跟 IG 合作这个粉霜的时候一起介绍的这个叫什么七秒粉饼。那我使用的话是这个比较白的颜色，这个色号叫做 Banana， 粉质非常的细，然后我个人觉得它整个妆感持久度非常的高，然后我觉得它有一点点它是有遮瑕度的，就是我觉得我每次补妆的时候都还是颜色会有变化，然后会多加一点点遮瑕度的那种感觉，真的非常的喜欢这一颗。然后我真的印象中有一次我口罩拿下来，然后发现上面沾的底妆真的是不多的时候，我就记得我用的是这块粉饼。那从那之后它就一直放在我旁边这个小抽屉柜，然后里面就是有很多我最近在使用的产品，这颗呢就一直在里面没有出来，所以很喜欢。然后再来，我知道 Kush Blending 我有分润抽成，因为我有那个 Sarah 95的那个折扣嘛，要不要用随便你，随便你有其他喜欢的 YouTuber 也有折扣嘛，用他们的也可以。但这一次他们新出的全部我真的有好多的好喜欢，我真的是已经挑里面我真的觉得真的有特喜欢的才放在这影片里面。这个是 Kush Blending 他们家的蜜粉饼，那我上一次检查的时候呢，这个蜜粉饼是缺货的，如果你有兴趣的话真的是去看一下。但是蜜粉饼你看
粉质超细，不像刚刚那块那么的油，其实没什么遮瑕度，就是比较透明一点点，上上去毛孔就是有很明显的有被修饰到，哦，超爱。然后里面它附的这个粉扑是这种毛茸茸的，对啦，刚刚歌剧魅影里面的粉扑是一般的那种海绵粉扑，但是这种毛茸的粉扑才可以直接塞到你的毛孔里面，让你的毛孔变不见，你知道吗？这么一说，我们来稍微补一下，有没有？我这样子补，你们应该就可以看到明显的不一样了，对不对？有，这边就是有种被 Photoshop 的感觉，这边就没有。来，我们 Photoshop 一下这边。所以这一块呢，我真的是觉得，那我的色号是01 White Pink， 那是我们两个粉饼的部分。其实我觉得我还有蛮多粉饼喜欢的，但是这两块是我个人就是最常使用的。OK， 那再来是我们蜜粉的部分。蜜粉的部分就是这种拍那支全脸 YouTube爱用品的那个影片之后呢，我就一直在使用这一罐这个小米跟汤，还有很多人都说非常好用的素苦的雾面蜜粉。我知道这边是写 smooth matte loose powder， 这个真的是很厉害。我先说，我皮肤非常非常非常干的时候呢，我用这个还是会觉得挺干的，因为它是会让你的皮肤雾面。但是如果你皮肤状况是比较稳定的时候，你去上它，控油度超好。毛孔就是直接填补消失，粉质超级无敌细，然后也不会让你的底妆变色，就是一个整体好到一个不行。然后里面是这种有粉扑的，这个里面附的粉扑你就一摸就可以知道他们是这种高级货，你知道吗？就是摸起来就是软软的，然后上面的绒毛非常的细，然后上在脸上的时候非常的舒服啊。素苦的产品最近真的是越用越爱上。对，我们今天呢没有眉毛产品，我知道很夸张，我眉毛产品还是一直狂使用 HIMI 的这个眉粉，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个 HIMI logo 字样都快要不见了，但就是很好用，然后就是会带出去使用，然后就是我在桌子前面也会使用它这样子。好，眉毛再来的话，那就是我们眼影的部分咯。那眼影其实说实在真的现在真的没有画的像以前那么多，所以三个月下来我只有两盘要来介绍。 I know it's crazy， 就是这两盘九宫格眼影盘。那一盘呢是我们的这个，我还是不知道怎么念，我真的会被揍，我看一下好了。 Google 念 Dazic， 这是 Dazic 他们家的巧克力眼影盘。我真的有被他吓到，因为我真的没有想到它是显色的。那我也是因为被惊讶到有心花怒放，所以我就不小心爱上这盘，然后就蛮常使用它的。如果你们不知道的话， Dazic 他们之前的眼影呢其实雾面色都还不错，但它就是到了亮片色就让人家觉得，简单来讲，我真的觉得是难用到一个不行。所以我看到他们新出这盘的时候，我就想说，哦，又是一盘亮片色普普，然后又要掉满我整脸的一盘眼影盘。结果呢，有没有看到这次的亮片色非常的之优秀，不管是上在这里还是上在眼睛上也是，然后他们的雾面色也是，就是整体的表现都是棒的，所以我就是非常非常惊讶。然后那次画出来的妆我也觉得非常的漂亮，因为它是调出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浓郁的巧克力的颜色，就有种 Coco 的感觉， you know。那当然，如果你要问说这个有没有其他，就是 3C 啊，我之前很喜欢的那个 Butter Cream 一样那么好用，没有，就是 3C Butter Cream 还是我自己还是就是超级无敌爱那盘眼影盘。但是它以 Dazic 这个牌子来说的话，它真的是目前我用到最好用的一盘，而且它跟其他盘的这个程度还差很多，所以推。好，再来呢，我知道我又要来讲了。Kush Blending， 对，我跟你说，他们这次新品真的好多东西好好用，尤其是他们这次新出的唇膏，就是非常非常的不能理解，像他们的眼影，尤其这个色号 ，Oh my god！ 因为我其实也有拿到其他的色号，就其他色号也是漂亮，但这个色号它让我想到 Butter Cream， 就是所有的雾面颜色都非常的好晕染。但是如果你真的要问 Butter Cream 跟它是比较厉害，还是 Butter Cream， 但是它呢，就是跟 Butter Cream 有得比，然后尤其是它这个亮色，它这个亮片色。把我吓死！这就是我在 Butter Cream 里面最爱的这种颜色，就是超高闪，这已经瞎了，这个看到真的是会瞎掉。Oh my god！ 你看到没有？天哪，这就是金属的颜色哎 ！Oh my god！ 这是一面镜子吗？总而言之，就是爱到一个不行。
然后其实我也用它化了蛮多的妆，然后我在 IG 上面也有好像是初体验的那个影片，你们也可以看到我直接初体验就可以画出一个超级无敌漂亮的妆，然后加上就是它那个亮片色上在眼皮上的那一瞬间太漂亮，就是完全不知道该说什么。然后它的雾面色的部分也是非常的好晕染，然后配色非常的漂亮。我虽然说 Butter Cream 比较好用，但是 Butter Cream 里面还是出现了我觉得就是有点像废物色的东西，这盘呢没有废物色，它每个颜色都是可以拿来当雾面的晕染，然后这个也是一样有这种一般的金属色，颜色都是实用的颜色，你看就是浅色的金属色对我来讲才有一点点意义，然后更不用提他们雾面的颜色，它就是给满了所谓的中间晕染色，但是又是有给满了色调，然后天哪，这是我的 SOP， 就是很多中间晕染色，但是就是有那个雾面深色去让你晕眼睛最外侧的这个部分，所以这盘我真的是不能再推了。接下来的话是修容，那修容的部分呢都是一些旧的东西，不是新的，我其实有点不太清楚有人在出修容吗，我没有印象，但是修容呢我先来讲我们粉状的，这个是 Milani 他们家的雾面修容色，这个是02号 Silk Matte Bronzing Powder， 超好用，而且尤其02号02号这个颜色就是有种中间色调有灰，这个颜色就是刚刚好，你用轻一点来做鼻影的修容也可以，然后你稍微用多一点画出那种超深超级无敌深的那种阴影也是可以，也是看起来颜色会很自然，不会是一块灰灰的东西，而且这个是我看到比较欧美那边 YouTuber 很多人都超喜欢这一块，所以我很推它中间这个太阳的这个痕迹啊，我跟你讲我真的用这颗用超多次没有要凹下去的感觉，它可能中间有点凹了，但是我还可以看到旁边这些太阳的纹路。再来另外一个粉状的修容呢是这一块，这一块呢是我之前在拍屈臣氏随便买的时候，就是随便买了这个塞尚的修容，就发现就它真的很不错，但是它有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呢，是它说这个颜色是暖色调，它呢其实很中间色调，然后非常的好用，拿来修鼻影非常的完美，我就是今天就是拿它来修今天的鼻影，然后平常拿来修脸也是可以，然后加上它里面的这个刷子，可能是因为这个刷子我才决定放到今天的影片里面，因为这个刷子是真的可以拿来修容，我一开始想说这个刷子做的其实蛮精细的，但是修容不用大只的刷子怎么可以呢，但它就是这样子小只的刷子，但是它旁边是这样子有一个斜面，所以你可以直接这样子上下子这样子去晕染，就是可以画出一个非常自然的修容的形状，也是可以画出非常自然的修容显色度，然后后面这个细细的部分呢可以拿来修鼻影什么之类，然后前面这个比较大的头我也会直接拿来修鼻影，你看这个形状是不是刚刚好啊，真的是超级无敌完美的，我真的是超爱这一块，就最近也是用它用到不行，这一块是完全可以考虑的。再来我还有一个修容，它是霜状，反正不是粉状的修容，这个呢是Huda Beauty 他们家的 Cream Bronzer Contour and Bronze Cream， 这个色号是 Fair， 它是这样子打开，里面长这样，你看这颜色是不是看起来爆干深的，但是它上起来超级无敌漂亮，我今天的修容就只有使用它，没有使用任何其他的东西，然后最近就是 TikTok 上面有很多的那种彩妆都是用这种霜状的非粉状的东西去做 Contour， 就先把它化开，然后就是这样把它晕开，超级无敌漂亮，就是用那种海绵去把它晕开之后，整个不会有任何的 patchy， 就是不会有那种卡色卡粉的那种现象，那当然加上本身产品是非常好用才会看起来有没有完全没有任何的卡色或者是那种明显的晕染的痕迹，你知道吗，所以我整个是超爱爱到一个不行，如果你有想要尝试 cream 状的这种修容的话， Huda Beauty 这个我其实真的是非常的推，非常的适合新手，就不要沾太多，然后它晕一晕它就是会晕得非常的完美渐层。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来进入我们腮红的部分，腮红的部分我现在讲这三个，这个是 Naming 他们家的单色腮红，然后我之前就是不小心买了三颗，对，我不知道是哪一种不小心，但就他们三个颜色都很漂亮，我无法决定说到底就是要删掉谁，他们对我来讲就是一个比较偏暖色的淡色腮红跟一个比较冷色的淡色腮红，然后他们两个颜色都偏
非常的淡，所以我就想说要一颗至少稍微深一点点，有点肉桂色的感觉。结果三颗就是都非常的好用，但他们就是比较粉状一点，然后比较飞粉的那种，所以上在脸上它就是比较不容易卡住颜色，因为它比较干一点。所以我自己是觉得他们家的腮红色，如果你有喜欢的话，我是觉得蛮可以带的，因为他们也是。是药妆店的价钱啊。好，再来的话就是进入我们打量的部分。打量的部分的话，我们就先来讲这个之前也是被我大推的这个 Ofra 他们家最新的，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记得它上面好像是叫它完妆粉饼，然后它后面英文也是写说 finishing powder， 就感觉很像定妆粉饼，但是 no， 它是一个非常非常闪的打量，就是它是可以画出一个超级无敌闪，然后亮到一个不行，但是非常服帖的那种光泽，因为它的粉质非常的细。有没有看到非常的细闪的这种珠光，然后会非常服贴在你的皮肤上面，然后你看起来就只是脸有点湿湿的那种感觉，而且是连你看本人都是那种感觉。那 Ofra 他们家一直都是我打量也是前三名，所以他们家的任何打量颜色只要你喜欢，然后上在脸上不会让脸看起来就是有一条灰线的话，都是完全可以买，因为他们打量质地实在是太美。那接下来的话，我们有一个是异状的，这个是 Alice 老师，他们这个其实是腮红系列，但是他就出了一个打亮色，这个打亮色超级无敌漂亮。然后除了它的颜色之外，因为它颜色其实就是一个很漂亮的这种白金色，但重点是它的质地非常的漂亮，就是你直接把它像我现在这样子挤出来之后，用粉扑稍微沾一沾，然后把它沾到你的脸上，就可以看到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打亮色在你的脸上。所以以质地来讲，我非常的喜欢，所以我会非常希望老师多出别的颜色，谢谢。这个呢，如果大家就是有看到的话，其实是可以购买的。他们的液态腮红也是非常的好用，但是因为液态腮红好用的真的非常多，但是我个人觉得液态打亮做得好的人不到太多，你知道吗？所以其实这个也是可以参考一下，如果你是喜欢液态打亮的人的话。好，那再来呢，我来讲一个，这是彩盘，这个是 Benefit 他们出的，这个是 Cheeks and Charge， 这一盘集结了我的所有最爱，这两颗腮红就是美到一个不行，一个是 Dandelion， 是他们的经典，就是一个让你很显气色的一个非常美的颜色，但它比较偏粉色一点。那下面这个呢，就是一样是让你非常显气色，是我今天脸上这一颗，让你非常显气色，但是它比较偏橘暖一点点，所以我个人特别喜欢比较橘暖一点点的颜色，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是这两颗颜色都真的超美，只是我最近就是特爱这一颗，然后它的味道。好香，他们其实分开都是有名字的，这个是他们的蒲公英腮红，也是 Dandelion， 然后这颗呢叫做 Gold Rush。 那再来呢是这两个，就是一个呢是美闪到惊天动地的一颗打亮，这个有没有闪到一个不行，而且我还记得那是 Jaclyn Hill 推的哦，好久以前哦，哦好恐怖哦。然后再来上面这颗也是一颗打亮，是 Dandelion Twinkle， 那它呢也是我今天用在脸上的这个颜色，它就没有刚刚那颗闪到一个不行，像是你如果平常妆不会画到超级无敌欧美，就是要把人家眼睛闪瞎，就只是想要一个自然的光泽的话，你就可以上这颗，因为我今天脸上这颗就是，有没有，它就是会让你看到、哦、好像有一点点，是不是你的脸很保水，所以打到光的时候才会有那个美丽的光泽，就是这颗。而且我今天上特爆多，就是真的是美到一个不行。那如果你没有上到我那么多的话，你的光泽也会再更自然。我记得我那时候看到价钱，我就觉得哦，这盘整个非常值得。他们里面每一颗应该都是他们原本的 size， 然后它一颗这个腮红原本原价是要1000多块，但它这样子一盘好像也是1000多块，所以如果有看到直接下单。不知道你在犹豫什么。好，那再来呢就剩下我们唇膏的部分，那我先稍微讲一下我现在嘴巴上这一支，也就是刚刚腮红有用到这个牌子叫做 Naming， 这个其实是汤的非常爱的一个品牌，但是其实这个唇膏啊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一直擦它，但它其实没有特别好用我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就是这支影片就是爱用品，我就是很常用它，就是我就喜欢，但是它其实真的没有很好用，它擦出去一样是会被口罩沾爆，然后感觉它并没有要很持久的那种感觉，它就是个雾面的唇釉，它很神奇的就是它一上上去就是会看起来会是雾面的，然后质地非常的轻，又很像云雾唇彩那样，但是再没有那么持色一点，你知道吗？
会这么常擦它，是因为它的颜色就是又是中了我，它有点裸橘土的这个感觉，我真的是超级无敌爱。好，再来，因为我嘴巴不知道到底在干什么，所以我们就先来进入另外一个我也是非常常擦的东西。那今天呢，就是除了刚刚那个雾面的唇釉之外呢，其他都是比较偏那种水润光泽型。这个呢是 Tarte， 就是台湾然后新开 Sephora， 他们就有寄公关品给我，然后里面就有很多 Tarte 的产品，里面呢就出现了这支，我真的是没有看过，然后我原本也没有打算要试，但是最后就还是试了，发现 OK 爆炸好用。这个是他们家的 Maracuja， 不知道怎么念，反正就他们家的这个唇笔，它叫做 Juicy Lip， 听到 Juicy 了吗？真的非常的 juicy， 你看光看它这样打开，我不敢把它按出来，因为我觉得它按出来以后它感觉不会是直直的一根，我觉得它会直接往旁边就是流出来，我不知道怎么形容，但我不敢按就对了。那我使用的话我都是会按两下，然后让它出来一点点，然后直接插在嘴巴上，然后它就是这样子，超级无敌 juicy， 就是当然你唇况更好的话，就看起来是更 juicy， 整个就是看起来非常的水润。我会喜欢它，但它看起来就是百分之百一定沾爆口罩。但是我会喜欢它，是因为它其实沾的是口罩，也不会有太多的颜色。平常没事的时候，我其实就是会插在嘴巴上，然后让嘴巴不要感觉很干燥、很不舒服这样。然后再来呢，这个是我个人觉得很可惜的，就是我之后就没有再听到任何人在讲，这是植村秀他们新出的一个唇膏的质地嘛，它不是那种靠墙壁，它是这样可以直接转出来，然后 它就是长得像这样，我不太确定啊，说不定很多人在讲，但是我就是没看到。但它这个唇膏的质地我觉得很光泽很漂亮，我自己很喜欢，有点精油的那种感觉，就是它很滑，我这样子擦就完全没有任何的阻力，它就是滑顺到不行。然后颜色它们的配色也是非常的漂亮，就是有一些比较偏酒红色，但是比较偏土一点的那种酒红色，颜色很漂亮。直接擦整嘴的话，它其实看起来会比较像一个红唇。那如果你就是只是擦一点点，然后把它抿开的话，也会是一个非常漂亮的颜色。稍微把它推开，就看起来就是一样，是非常有气色的这种颜色。那重点也不是它的颜色啊，反正就是我觉得他们这个质地的部分有一点没有什么人在讨论，但是我觉得质地是非常好的。如果今天没有疫情的话，是一个非常好质地。我来讲一个非常厉害的是，我已经有三支，然后一个是包包有一支，然后一个是我去打排球的包里面有一支，然后一个是我这个房间里面会有一支 Roman 的这个唇釉19号。 Oh my god， 这颜色超级漂亮，就是我走到哪里都会有这一支，因为我觉得我这样子没有化妆，或者是我就是整个素颜的时候，我的唇色本身看起来没有到那么的有气色。那这支呢，颜色、一上上去就是超美，我先上在手上给你们看。你们如果知道这个是 Roman 他们家的这个果冻唇釉吗？我已经不知道他们叫什么唇釉了，他们就是这种比较不掉色的，有一点点染唇的唇釉，此颜色是我的 OK。我的完美唇色的颜色就是 MLBB， 真的是完全 MLBB， My lips but a lot better 的那种感觉。看一下我下唇跟上唇有没有看起来超有气色。如果只有上一层，然后就上面没有光泽的时候，看起来就很像我的嘴巴的唇色，有没有这颜色？我跟你讲，我今天真的不是在说这个颜色到底有多美，就是哇，就是哦，从来没有人就是做出这么独特的颜色。当然不是，这颜色就是我刚刚所说的我的完美的唇色。我在外面气色很差的时候，就随便我也不用看镜子，我就这样子涂一下，然后就是嘴巴抿一下，然后等一下我去注意到镜子的时候，就会发现我看起来是一个有气色的正常人的那种感觉。这一支 OK， 就是我自己个人推到一个不行，然后我已经有一支已经快要没有，快要被我用干净了。那我刚刚其实完全忘记要讲我们眼睛产品，完全忘记就是眼线跟睫毛。OK， 我们快速的讲解一下，因为其实就真的很快速。那我们首先呢，眼线的部分，我想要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呢也是我在屈臣氏随便买里面就是得到的一个惊人的就是结果，这是一个超级无敌好用、出水量完美，然后颜色有够黑、有够深的 Clio 的眼线一笔，真的非常非常好用。其实我之前就是用 Kiss Me， 然后Maybelline 金色那支，然后跟1028什么之类，他们也很好用，但是我会希望他们出水量再多一点。那这个呢，就是对我来说刚刚好，因为我就是想要画出这样子的眼线，然后我还会要把里面涂黑，不想让它坏的话就有点干掉。这个不会，我真的非常的喜欢。然后跟下一支的这个 Maybelline 新出的这支，
我不知道这是新出还是他们的更新版。这一支也是一样，出水量完美，漂漂亮亮的。而且我其实比起 Clio 我还更常使用这一支，因为它出水量比 Clio 要再更多一点，所以画起来更快速。那就是要小心在画很细的部分，它的出水量一样还是很多，不会让你凸出去，但是就是你如果手没有到很稳的话，很容易就是会画的到处都是。它出水量我真的很爱，如果你是一样会画比较粗一点的眼线的人，非常推荐。然后再来是睫毛膏的部分，那我要讲的这支其实就是 Solon 的纤长什么东西，反正就这支是目前我真的是最爱，你知道 CP 值一切 everything 加在一起最爱的睫毛膏的咖啡色版，那看起来会比较自然。如果有一些人担心就咖啡色版啊什么，就它的质地啊就是纤长度什么东西会比较不一样，会颜色比较不一样，好，不用担心，它就是跟黑色一模一样好用，但就是咖啡色而已。那这个我在画比较自然妆感的时候，我就很喜欢擦这一支。然后之前合作影片里面也有使用过，所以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我很爱。那再来的话，当然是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是 Ofra 它的 All Mascara， 虽然它现在卖完，然后好像是在订第二批。这一支呢，也是真的非常的喜欢。它的刷头是这样子细细的，好像有点像1028来。然后刷出来真的怎么刷，它就是你如果夹翘过，它怎么刷都不会垂。然后它的纤长度跟平常的睫毛膏就是一样，就是都很不错，但是它的睫毛长出去之后它不会变得很粗，就是会看起来很像你自然的睫毛，我之前在影片里面有推荐过。那这个呢一样是我在素颜的时候很喜欢使用的睫毛膏，就是喜欢把它拉得很长，然后如果就直接出门的话，我并不觉得会有人会觉得我的眼睛上是有画睫毛膏的。那它缺点可能就是它的价位可能比较高，然后不是一般店面可以买到。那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东西，我希望今天影片对大家有帮助。如果喜欢今天影片，想要看到接下来三个月的爱用品的话，不要忘了给这支影片一个赞，不要忘了订阅我的频道，然后记得开启小铃铛，每次我有影片的话我都会第一个通知你。那记得要去订阅我的 Instagram。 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下次见哦，拜拜。